球不断掉下来，小朋友跟家长一起玩得好开心。可是镜头往旁边一转，一个女子站在旁边，一边看一起笑，乍看还以为是一起来的，因为玩射击游戏、玩篮球机，这名女子都好靠近。家长事后到脸书分享惊险过程，当时他们到台南这一处娱乐中心玩，结果那位阿姨站在他们后方换了三四个机台，她却越靠越近，离开时她还跟着走，他们加快脚步跑起来，阿姨也跟着跑起来。不仅如此，他们跑进服务中心，阿姨也跟着进去，最后她把小孩抱着，在保全人员陪同下从员工电梯离开才告一段落。就很可怕啊，找个机会就走掉吧。可能就会跟这边人讲有个奇怪的人，然后可能就我们就会提早走了。实际询问台南这间娱乐中心，有得知这件事情，表示这位女子并非常客，除了会加派服务人员驻守，现场也有装服务铃。柜台在她兑换代币的那位小姐的时候，其实就查询到她是一个怪怪的客，她说就监视器无死角，然后服务铃，平常日的时候这边会有一个外场人员固定驻守在这附近。人力、监视器、服务铃，只要有异状，立刻有人协助。毕竟娱乐中心是公开场合，家长带孩童遇到可疑人士，最好还是提高警觉。三立新闻王少宇、惠山台南报道。